这次比较不一样，因为今年在台南，前2次在参加的时候都是在外县市啊，刚好这次第3次在台南，所以会比较亢奋一点。会希望就是能在自己家乡打一个好成绩啊。有比过几次的全运会，然后第1次是在地主队，所以相对有地主优势，所以也很期待就是比赛的到来。这个112年的全国运动会，那这一次呢，一共有35种运动，包括5种这个我们的选办项目哈，那一共有48个场地，分布在5个县市。这些场地都是符合我们全国运动会举办的一个标准的场地，也都是国际上可以认同的一个场地啊。所以我们不怕困难，我们希望多办一些全国性、国际性的比赛，然后征集很多的经费投入在我们的场馆这个建设，还有人员的培训，让我们的人员都有这样承办一个全国性赛事的一个经验。我们台南市当然，我们身为一个承办的一个城市，我们对我们选手也有一些诱因，比如说我们的奖金，我们在6都里边原来是30万，那为了要提供给我们选手一个更好的一个诱因，我们提高到35万。那这35万就是在6都里边是最高的。其实奖金是其次，最主要就是我们台南市为了要对这些选手有一个好的保障。如果你代表我们台南市来争取到好的成绩，我们呢会特别来辅导他们留在我们家乡，来为我们的这个代表队来做服务。我们今年的办的活动，办了这样的一个比赛，我们的希望我们的选手能够更上一层楼。除了能够明年在巴黎奥运会，能够为我们国家、为我们的家乡来争取荣誉以外，我们希望我们这些选手都不断的这个成长，把我们台南市的基层跟代表队的实力，然后厚植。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大家来到台南，2023民国112年全国运动会就在台南哦。我想今年台南好山好水，而且好吃的东西太多。明年2024年是台南400，所以说我们很多的活动同时在台南举办，所以欢迎大家在10月21日到26日精彩的10月、光辉的10月来到台南参加全国运动会。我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2023全运会，欢迎来台南，我们都准备好了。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10月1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COVID-19 疫情解封以后，民众对着勤洗手、甲挂嘴安等防疫有较放松，加上秋冬也是流行性感冒的季节，恐惊影响到市民健康，所以市长有委托呼吁市民伫10月底之前，要赶紧注流感疫苗来保护家己。台南市长黄伟哲表示，每年的秋冬是流行性感冒好发的季节。根据疾病管制署的资料显示，台南市伫最近3冬，每年因为流行感冒死亡的人数大约是1位到4位。不过今年到9月底为止，台南市流感并发重症的就有73人，死亡的有24位，比往年严重真多。因此呼吁市民，只要符合第1阶段施打的对象，就要赶紧来施打流感疫苗。流感非同小可，不同于一般的小感冒，它是会致命的，而且到目前为止已经有24位市民已经不幸因为感染流感过世了。它的攻击性，今年的流行的流感的类型是 A 型流感，它致病力跟致死率又特别的高，所以唯一没有别的办法，第一个是打疫苗，第二个戴口罩。大家记得，在我们已经出示了这个统计数据在前几年，因为我们
戴口罩，为了 COVID-19 的问题，连带的这样也对流感有相当好的这个防止的效果。所以109年，只有4位，不是109年有4位这感染流感而过世的。110年有1位，111年有1位，到112年到9月30日为止，已经有24位，远高于这个登革热，还有其他这个过去这6、7年来感染登革热过世的人，因此呢，特别的注意。那目前台南市已经打了14万6千剂了，这个我们有这个数量还蛮充裕的总共有52万剂，打了14万剂，还有38万剂，所以请大家放心，一定有，但是不能够出现缓打潮，因为我们要赶快打才有保护力。另外，市府卫生局嘛表示，目前流感疫苗对10月2号开放第一阶段，65岁以上的长者、医师人员，甲6个月到3岁婴幼儿。第二阶段公费的对象，将对11月1号起开放50到64岁的民众。市府呼吁民众只要符合资格，就要赶紧来施打，才会提升家己的保护力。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配合这上强里长的前牛埔里长陈永和，即回以无党籍参选台南市第6选区的立委来挑战现任民进党立委王定宇。伊的第一场造势14号对两家行到东区，总共16公里，地希望诉求超越压力，要为台南行出一股清流。挑战台南第6选区立委的参选人陈永和，14号伫查某囝竞赛以及70位支持者陪同，上午8点半对两家好行山公园起行，一路行往关庙、桂林、林德，最后来到东区东联公园，总共16公里。沿途有不少支持者停下脚步来为伊加油打气。陈永和表示，伊选择用一步一脚印，就是要诉求超越压力，不爱政治恶斗，并且相信有一群人的坚持陪伴，会让看见台南有无同款的未来。当伊行到终点，支持者发勇卡英雄，场面热烈。阮今仔日当着安尼行，阮要希望内政会当阁愈透明。内政会当阁愈改革愈好，阮无希望政党的内斗，所以阮要超越压力，阮要行出阮一股的新的清流。阮无爱讲吼，为着人来讲啥，阮就听啥，无爱。我希望阮今仔日来行这段16公里的路程，希望台南人有看，唔通搁再互人笑咱讲，四乖搁送一个出来嘛会调，这边要互因大家讲。阮要送一个清流出来，对不对？陈永和坦承选立委这条路无好行，不过伊对里长跳级选市长却摕下将近12万票，互有真大鼓舞。所以为了台南改变，为正义，为超越压力，伊会坚持到底。嘛，互对于30党的员工甲认同伊的支持者，拢站出来相挺。陈永和这个行动是行出伊的坚持啦，甲伊的理念啦。哟，这陈永和个性啦，为着对迄个台湾，为着迄个伊行出伊的迄个理念甲坚持安尼尔。那他一路走来啊，就是为了这块土地，然后坚持他的理念，坚持他的行动。那希望大家一起支持陈永和，互你永远拢会好。改变才能进步，支持陈永和，坚持正义原则，支持陈永和。台南新闻军职采访报道。寻求连任的立委陈天辉10号伫个母校大港国小举办伊的新册发表会，会中该册总规划周玉蔻嘛应邀出席，期待后民众看见陈天辉无同的面貌。会中请大批支持者到场，人气呛呛滚。立委陈天辉10号伫大港国小举办台南第一场的新册发表会。这些乡亲甲支持者拢客满礼堂，相当捧场，嘛展现伊的超高人气。陈天辉表示，伊会选择伫遮办发表签册，就是回忆爸爸担任议员迄时争取大港国小的困难甲坚持，嘛成为伊真大核心力量。会中这本册总策划周玉蔻嘛亲自到场，
推荐册中描写的就是陈廷辉的生命故事，以及台南女性政治力量的最佳代言人。然后说他20几岁就开始发传单啊，什么那太有趣了，所以我才说哦，一个女生在政坛上要发展，而且又在这个台南这个地方是要突破非常多困难的。为了陈廷辉亲切以替支持者签名祝福，嘛因为人伤济，原本准备的车无够，也需要重新落订。其实外人眼中坚强实力，每一摆拢高票当选的陈廷辉，伫册中除了描写奋斗的过程，嘛透露是生活线线，要互民众看见伊无同面貌。从这一本书，大家可以回忆。原来当时候我们是怎么困难的，我们要怎么走到现在，走到今天，就是有很多的乡亲支持，而且这里面有谈到婷飞的爱情，也有谈到婷飞怎么样去面对所有政治的迷途，然后又有提到说陈亭妃对于台南是怎么样有一个期待的。我觉得这当中甚至把陈亭妃的小迷糊都跟大家说了。签册发表会中，陈廷辉嘛准备阿嬷摆土豆，甲大家分享，来回忆当时伊阿嬷照顾因夹脆土豆，互因家族啊食营养的滋味。未来陈廷辉嘛看大家买册需求，陆续举办签册会，继续来分享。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电视剧《我的婆婆怎么那么可爱》目前第2季的拍片已经进入尾声，剧组嘛特别开放媒体探班，尤其这摆剧情以兰花作为主题，希望在明年5月播出的时，再次带动台南的观光旅游。我的婆婆怎么那么可爱，受到袂少人的喜爱。第2季由钟欣凌、王少伟、杨明威等人主演，拍戏地点再次来到台南取景。台南市文化局长特别前往探班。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对，而且其实上次帮我们那个让凤梨酥，对，然后这一次是兰花，对我自己觉得很好，是这个第一次我看到，我觉得很有意思的是，剧情其实帮我们的凤梨酥给了补充跟生命这样子，然后很期待这一次你们也能够给我们台南的兰花一个不同的故事。我的婆婆唔那带动台南的观光，更互剧中的王来所出名，互台南的饮食文化有了传承。也毋过台南会当讲是美食之都，互演员钟欣凌家己切讲，体重差1点仔就要过百咯。有人请豆花，有人请春卷，有人请什么樱花虾饼，那来了，导演都会放时间给大家吃，因为他导演觉得要趁热吃。有一次。就是也是摄影大哥拍照片，我想说这也太胖了吧，然后最后才发现哦，我那时候真的太胖。100跟105讲出来有差吗？有差啦，我就是不要破100嘛，我要努力。我觉得第2季很可爱的事情是，那时候我们听到就说这个婆婆自己遇到婆媳问题，我想说什么东西，然后很有趣。我觉得因为这个婆婆非常有威严，所以我在她面前是处于那种就是小媳妇的那一种，我就觉得哎呀。现世报。我的婆婆第2季将伫咧明年5月播出，此次将有全新的大家新妇关系，甲在地连结，也为王来所变成台湾兰花。场景包含台南新地标安平荷兰城，以及有兰花艺术之都之称的南都观光工厂。期待透过戏剧，让观众更了解在地文化。台南新闻所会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为了宣传10月21号的全国运动会伫台南，市府10月14、15两天暗时举办市民之夜演唱会，不只有14组的歌手轮流演唱，也有舞蹈、体操等精彩表演，做回来看当时精彩回顾。人气天团911台顶开唱，将现场气氛嗨到上高潮。台南，祝福我们这辈子都不会再错过，爱人错过。另外，还有歌迷期盼的金曲乐团9人，和现场变成小型演唱会。我想要占据你，占据你的美，占据你的安慰，却绝不后退。选秀这部出身的男团，热情的在台顶唱歌和跳舞。燃起了烽火焰，众人们征服耶。创作型歌手也带来好听的歌曲。天黑请闭眼，爱在你身边。除了歌手，啦啦队女神林湘等人也来了。上个16天，台南市将要举办全国运动会，连续2场的市民之夜率先登场，吸引6万外名民众到场。这个活动可以宣传全运会在台南。晚会当中，台南市长黄伟綽甲4位台南金牌选手斗阵登台，除了抽出 iPhone 15 Switch 等大奖，也为全运会选手来加油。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是啊，尤其要拿到金牌特别不容易，除了要非常努力之外，还有一点运气。黄伟綽表示，做运动员相当不简单，所以献唱一首《小幸运》，和幸运之神来加持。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跑掉那么近。台顶表演精彩之外，在广场的另外一边，还有运动体验区。有蜻蜓、帆船、棒球等8项运动，这个表演活动甲运动赛事推广的结合，希望去更较侪民众关注全运会这项运动赛事。台南新闻综合报道。南山人寿为了呼吁民众重视环境保育，已经连续12天举办净滩，持续为海洋来发声。14号，台南分公司总动员有300多位亲自报名，来到安平关系平台参与，用实际行动为这片土地付出一份心力。台南的海华线有将近70公里，其中伫安平关系平台这站相当的美丽，成为游客运动休闲的好去处。为了唤起民众避免乱弹喷射污染海洋、破坏环境，南山人寿台南分公司选择伫14号假日组织做伙，要来清洁环境，吸引300多位亲自报名总动员来参加。部分男女老幼行向海边，有摕叶仔，有摕粪扫地。虽然日头赤影影，大粒汗、细粒汗，相当的辛苦。不过，迄份爱护地球的心，所有参与者甲海花融合，形成一幅温馨美丽的画面。我们一起来，就是我们沙滩有一些垃圾啊什么，就是响应环保，一起来帮它收拾干净，然后还给我们一个干净的地球这样子。捡垃圾是好事，希望大家可以一直持续，不要乱丢垃圾。会很累，可是就很有成就感。然后捡到很多那个放烟火的那个包装。如果带小朋友来，就是从小就是养成，就是不要随便乱丢垃圾，然后就是一起爱护这个海洋、这个地球。南山人寿台南区办净滩已经连续第12天，主要是一场活动，更是重要的环保生态教育，用实际行动为这片土地付出一份心力。
整个海岸线，我们从这样子做净滩的活动已经足足做了12年了哈。我们因为觉得是这个环保真的很重要哈，南山人寿对这个区块哈是很重视的，所以我们所有的同仁呢都非常重视这个东西，所以我们今天来的人也很多，好几百个人哈来参加这个活动。今日新闻军及采访报道。迈入第3档的台南国际餐酒嘉年华，今年10月21、22两天将伫和乐广场展开。今年市府找来127间调酒业者，甲亚洲7个国家有21位优秀的调酒师组织，拄啊成为国际调酒界交流的盛事，嘛展现台南市夜间观光的经济实力。台南为了宣传迈入第3档的国际餐酒嘉年华，10月21、22两天就邀请亚洲7个国家过来外超过200位调酒师，结合超过50间在地美食餐饮店的重要盛事。市府观光旅局特别举办记者会，邀集参与的店家来共同宣传，让民众唔免出国，得当品尝这无共风味的调酒。21号是我们全国运动会的开幕日，那也希望大家来参加全运会的朋友，不管你是要看运动员的精彩竞赛，还是看我们调酒师的激烈竞争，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好的。所以我们也集结了。这个联系的除了本土的调酒师之外，也有来自日韩、新马、泰越，还有香港7国或地区的这个优秀的调酒师一起来共襄盛举。也希望喜欢餐、喜欢酒、喜欢餐酒的好朋友一起来台南。市府表示，为了让民众安心参加活动期间下晡2点到8点，伫火车站到和乐广场现场拢有接驳车，以及提供代替驾驶的服务，请民众啉酒就忙开车，安心享受快乐的假期。台南新闻军及采访报道。现代人生活拢爱用到手机电脑等等，不过这高科技产品制成拢爱用到真侪化学物，因就是其中的一种金属。基于病医就提醒，无小心接到这款的金属会造成肺病，所以提醒高科技产业应该落实防护甲健康检查，才会当预防相关的职业伤害。因是一种银白色的金属，因为具有延展性。通常被应用在国防军事、航太、甲资讯产业等高科技的领域。基比病院职业医学科的医师郭婉莹表示，台湾目前大约有70%的银是以氧化铟锡的形式应用在民邦的产业。如果无适宜的暴露，容易造成呼吸道的竞争甲肺部的伤害。比较多是在面板的产业。对，那当然高科技产业都有可能，包括半导体哈，或是做这些液晶萤幕的厂商都有可能这样子。那就是主要可能担心，如果曝到音可能会有的症状哈，其实绝大部分还是担心的是呼吸道的症状，比如说他可能会咳嗽，可能会呼吸急促不舒服的情况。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就要小心说，他会不会有可能是有这个因肺病的情形这样子。因为日本在2003年传出第一例因为因造成间质性肺病的病例，医师表示，因为因肺无法度来治疗，目前只用靠落实工作的环境维护加健康检查来预防，避免因肺造成的危害。在防护的部分，第一个其实要就是现场的设施设备这个部分哈，就是要做一些执行或是改善，包含就是说第一个检查制程是不是可以让避免人员的直接进入，可以用远端或是自动化的方式来替代。那第二个是说要去看这个制程它粉尘可能会飞出的地方有没有办法做一些密闭的系统，或是有容器地方帮它做加盖。那还有必须要有局部通风的设备。那以及就是说，在人员呢不会把这个粉尘带离工作现场，所以像是在工作的入口处可以放这个粘性垫，就可以让脚底的这个粉尘粘住。那还有就是人员必须要穿这个有防尘材料的这个工作服。医师表示，依照劳工的作业，拢有一定的容许曝晒的标准。另外，伫个因加化学物等危害健康的作业，
政府嘛有规定健检的时要经历血清因的检查项目，才会用个提早发现，并且避免引发职业伤害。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感谢收看，再会，再来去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